大媳妇儿吃饭了。哎，今天。哎呀，这大饺子，筷子呢？张老师拿筷子呀。哎呀。六。哎呀，闻着就香，挺烫啊。六。啊。大姑娘，快吃饭。打点醋啊。净吃。你要不要料？要。来点料，给你自己整吧。你来不来点醋？行，来。哎呀，今天这大酸菜馅饺子，真香！哎呀，太好吃！这怎么还都拿着一根筷子呢？咋的？三十根筷子啊？真香啊！就知道，大姑娘吃啊！真好吃啊！来点柠檬小料，有事儿。嗯，还真香，那有点胖。这俩这饺子跟大猪道啊，真大呀！大姑娘吃饺子。哎呀，哎妈，真香！哎，真香！你帮我做啊！你帮我做啊！咋的？不好吃啊！吃吧，心里有数。你就造点吧，不会说再一包的。就整点可乐的，嗯，整点饮料去。真事儿，哎呦！真香。干啥呀？咋你想喝呀？咋的，姑娘，你也想喝呀？哎呀，真好喝！哎呀，来吧，你也整口吧。喝你就吱声呗。哎呀，这大饺子，这咋那都倒死了？你咋这么懒呢？包这么大碗儿吗？是不是？吃，我的意思你不能包小点吗？下次包饺子包小点，包这么大呢咋？哎，真香！你光说我胖，你要想让我瘦，你就得包点小饺子。喝凉水都胖，还包小饺子呢？哥儿，今天吃饭了。哎呀，今天吃啥？我说，哎呀妈呀，今天挺好的，你看，我给你看看。哎，你看，哎呀妈，这啥呀？这是肠油一个，看。哎呀妈呀，这不是我想吃的吗？你咋知道我想吃？人都扎点咸蛋。那个反正应该行，那一有素啊。这个呢，哎呦我的妈亲呐，这可是我的筷子呢。筷子，我给你拿去。哎呀，哎呀妈，我等不及了，别等着筷子了。筷子你要不要？嗯。哎呀，来来。哎呀妈，真好吃。大姑娘。哎呀妈，我可馋这口了。这不行啊，这没有米饭呢。那你不吃饭呢？拿米饭呢。米饭，爬起造，是吧？哎呀，嗯，看，看懂。嗯，来口米饭。哎，那太香了呢。嗯，大姑娘尝尝。你大姑娘吃汤圆。嗯，真香。嗯呐，太香了。哎呀，这也太香了。太香了。哎。嗯。哎呀，啊，真好吃。哎呀，太好吃了。这油脂。嗯。嗯。能做啥水的？渴了。嗯，我尝尝这小甜菜。哎呀，这小菜不低，来，走吧。哎，吃饱撑的啊，吃饱撑完揍你啊！哎，各位兄弟啊！哎呀，我跟你说，
我中午吃了一袋汤圆，吃了两盘子饺子，我都不咋饿。那我看你整这玩意，我就找上。哎呀，真香！你来个大，你看，你试试。哎，这咸的真好。这啥咸的？人都拉的。真香。哎，香的，你知道干啥去吗？啥干啥呀？这干啥装啥的？肥肠嘛。哎，嗯，你咋？你知道啊？咋的？我大姑娘可能受气呢，一口菜不吃啊？她不吃。哎呀，你是不是这个老乡啊？这玩意儿配你这汤圆是不是？哎呀，不标配呀、啊。嗯，偏要吃大方米汤圆。这大米饭，老香了。哎呀，真香！嗯，老香。嗯，这玩意儿就这么蘸酱吃啊！我就愿意吃这么吃，赶上烫的时候吃老香。你看看我怎么没事的。嗯，真香，不饿不饿，又干一碗大米饭，好好喝啊！你小猪子，你慢点喝。啊，我都饿了，今天吃啥呀？今天吃好吃的。哎妈，快点吧，我都饿死了。哎、是太牛了，这酸菜馅的。哎呀妈呀，大包包的呀！好啊。哇哦！哎，给我拿点料汁呗，咋吃啊？喂，调点料汁。哎呀。哎呀，咋么掉人？挺烫啊，有点烫啊！拿筷子，用手抓不了了，太烫了。哎呀，大姑娘，赶紧吃。哎呀，你有啥料汁啊？没有啊你啊？他就是跟你使一个就行啊。那我给你整点啥呀？整点酱油啊？那得吃醋。也吃醋啊？那给你拿醋醋。来，嗯，真香。哎，都有点烫。酱油小醋，好吧。